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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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无上甚深微妙法。无上甚深微妙法。百千万劫难遭遇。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。我今见闻得受持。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教观纲中，天台四教仪何说？各位比丘，各位沙弥，大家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啊，请放掌。我们刚刚上一堂课提到了啊，如来摄化之道，反应以隐晦。而出世本怀之子更难以穷究矣。佛陀一定有个出世本怀的，他出现于世，他不会说我来玩一玩，或者世尊，请问您老人家要教我们什么？看着办吧，看你们能学什么，看着办吧。他不会这样看着办，他从头到尾就清楚要我们干什么，对不对？他不会说走一步算一步吧，我也不知道。哪有佛是这样，他一定清楚要怎么样，他善于调御，他有不同的根基应对的教法，这是真的。但是他绝对不会不清楚为了教什么，懂吗？那么要教什么呢？开示悟入佛之见，也就是要让佛的之见是什么之见呢？是究竟圆满的实相之法，诸法从本来，本自即面相的中道实相。那就观法来说，就是三观圆满，三谛圆融，空假中三谛圆融，万法一切万法三谛圆融，即是当下即是不可得的中道实相。不可得一定跟空性相应嘛，但是呢，不会只是空，它有妙有，它有妙有的作用。但妙有非有，真空非空，所以空有不可得，中道实相，这是它的本怀。所以让一切众生皆入无余涅槃而灭度之，这是老人家的本怀。这个本怀不容易呀。那如果你今天又把它错倒了，各位握有灵珠，挥出迷笔，各说一方，各说各话，那我们这更难以穷究。意思就是这样。那这对照今天的时代更是如此。好，今天你看看那电视台呢，好多台，拿起来噔噔噔噔噔，哎呀，都想看。太多选择，反而无法选择。好，那么你就这儿听一点，那儿听一点，你一定不会想单一听，你相不相信？这个事情我感受最深，我感受最深。因为我有走在街上啊，你是什么师父？我在电视都看到你讲经说法，你讲得好好哦，你好会讲经哦。我听说话最讨厌了，怎么会好会讲经呢？这就好像一个厨师煮出了很好的菜，你跟我讲，哎呀，你那个装菜的盘子太好了，你都没有讲说我说的内容怎么样，你说好会讲，我好喜欢听哦，那种最可怕，听那种话最可怕。那种舅舅你啊，你可想象他坐在电视前面一定是啊笑翻了，然后边嗑瓜子儿啦，边吃东西，然后很乐，这样看像在看综艺节目一样，是这样的，那是很惨，不是这样的呀，不。是不是啊？那可见，这种感触你就知道，你听到这样的，你就哈哈哈哈，你也不能说是，也不能说不是，对不对？所以我都默然了。我说啊、哦，有缘有缘，我只能这样讲。我心里都很清楚，这种人什么学不进去。你看你眼神就知道很浮，你懂吗？那就是太多选择，太多选择，你一定不耐于什么？不耐于从一而终。人性就这样。懂吗？那再加上你呢，那个意志不坚呢，那你更不可能呢，觉得他好就要深入，所以这更难穷究。
哦，是这样。那每个人都说他好，哪一个人上电视台说他不好的呀？那好了，这下子累了，是不是？所以说，诸位啊，我一直在介绍古德，我也没有说天台唯一好，也不是说什么哎，我今天接了天台的法，所以如是这般，也不是。也就是说，我把对不对，让时代这么长的1600年的时代作为你的证明。我只是介绍古德，我没有我自己的想法。我的态度是这样，我哪有能力有自己的想法？那么如果你连这样子你都不想接受，那我也没办法，因为我没有我自己的啊。我的意思是这样。至于人家问说，那你不讲讲你自己的？我哪有能耐啊？古德讲了这么圆满的法了，我们就介绍吧，这样就好。有点像孔子讲，但我不敢跟他媲美。他说述而不作，对不对？他只是主述古人，不作新意，叫做述而不作。主述古人，主述就是说在这描述他们的看法。古德叫做三皇五帝了，三皇五帝，三皇五帝，三皇哪三皇哪五帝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这是一个概念，是指古，当然呢讲公告哎，讲古书的会自己去凑那个三皇五帝，但事实上在历史上面是没有真正所谓三皇五帝。然而，但三皇五帝是什么意思？代表孔子之前他所留已经就存在那个时代的道德规范。那么他们知道那是就过去的政治领导人物所定下来的规范，而很好。但是已经不知道是谁定的，因为陆陆续续的定，那就被统称为三皇五帝的那些圣王，是这样。圣王啊，他主述那样，我今天也是如此。那我觉得这样子，是不是更难以穷究？那让古德去承担这个责任好了。1600年都在学天台，你说他很难穷究，那我也没话讲。对不对？你说他以偏概全，那我没话讲。今天又有人这样说哦，说古德是这样哦，现代的人说古德是这样哦，那就我就没话讲哦。那我说古人值得我们敬仰，尤其天台宗值得我们敬仰。那我介绍，我是这样。OK， 那不有甚至啊，熟出世本怀。那不有甚至熟人辨群言之五色。哎，你看看说的真好啊。如果不具备的像圣人那样的智慧判断力，谁呀能够辨别呀这个各说各话群这个各类的教说他们当中的五色呢？五跟色是什么意思？五是多余，色是不通，逻辑内自违，内相违背，不通，或者是偏而不融通，或者是说执于一边而不能够贯穿佛法的全意，这叫色。这样知道吗？你比如说，声闻法好了。声闻法说啊，要持五戒啦，那么呢，没有阿弥陀佛啦，没有什么，没有什么。好 ，OK， 你看他就色了，他就自色在那里了。他眼看着一个人生病，想要学佛，他就没办法度他，就跟他讲啊，我现在给你三皈依啊，那你也勉强修学五戒，下辈子做人再来学佛。现在都快死了，你现在跟他讲下辈子做人再来学佛好啦，勉勉强强上可以啦，也是很累。但你看看大乘法就通，怎么讲？哎，我教你这个人生是苦，一切放下。哎，这不是声闻法供的吗？下面我就跟他不供了。我说，但是阿弥陀佛有如是如是善巧方便，你呢现在10000元放下，再怎么痛，再怎么苦，都是人间现前最后的苦，以吃苦当作吃补啊啊！因为有苦，所以舍离。那么呢，现在跟我一起意念阿弥陀佛，清净安乐，恰恰好你能让它通到极乐世界，通，对不对？所以声闻法色走不上去了，你看到一杯戏啊，你嘛无法度啊，有西洋过来做人，干嘛多？真安尼无法度，已经苦成这样，很难了、啊。
对不对啊？那就色跟通就差别了。同样道理，你解大乘法，你解的是偏一边啊。你认为大乘法只有空见最高，那这样的话，你就要跟那个有见的所谓啊那个瑜伽见解呢啊，或者是唯识的见解就对立了。那你跟他对立，他也跟你对立，佛法就不圆满，你就不能够把各类的教说呢能够做总摄，那不能总摄起来，摄受起来，就不通嘛，对不对？学空性见的人就无法来解这个有宗的人，学有宗的唯识学的人也无法去解空性见的人，你走不过那边，他走不过这边，你看色有没有？这第一，再来。这叫做色。什么叫做五？五是什么意思啊？五就是多余，乃至为法亦不为多说。法华经上不是这样讲吗？是不是？为什么亦不为多说？两个意思。第一，法是恰如其分，这样说不多不少，你恰好可以完整的理解它。你又多说了，凡夫思想分别嘛。他就会可能哎，你又说那样，那是不是这样又那样？你就让他引申引出很多的什么选择之出来，反而不能锁住那最核心。这第一种，第二种，会将佛法做人情，会将佛法染污。你比如说，他，你这来了一个人，无论是男众女众，或者有钱没钱。应该这样说就说对了就好，可是你又在这对的当中又多说，这边说又那边说，这样子显得你里头有一种贪心，有可能产生一种贪心，说我特别要摄化你，我要多说一点内容，这不讨好。好，就所以说法是恰如其分的说在那里就好了，你应该听的是这么多，那我就给你这么多，不多不少，这样懂吗？这样不会产生一种什么，产生一种贪婪，也不会产生一种混淆，让法恰如其分，这是五，所以这叫精确，恰好。那五，那就是那反过来说，五又是什么呢？就非重点的部分，你说的很多，或者是他彼此之间的那种关系不是那么样的直接的，那你又讲了那不太重要的，你讲了那么一大堆，真正重要你没把它发挥，或者即便是发挥比例上太少，那这样的话让听闻学习的人呢觉得耗费好多精力抓不到重点，这就是五，他就变成要沙里掏金掏出一粒而已，那杀一堆，你不是耗费人家很多生命吗？诸位这样了解吗？那个南山律师啊，他就讲过这样事。他说以前的人解经啊，一卷能够解十卷经，现在是一卷经解100卷，是这样哦。那真的就是五，就耗要多说。哦，这样子不顶好 ，OK， 好，那么这意思就是，群言之物，你不能辨别这样群言的五色啊，很糟糕。而张圣教之子归乎？子宗子归趋，宗子归趋在哪里？你就难以彰显了嘛。诸位啊，你这样听起来是不是很恐怖？对不对？要是没有智者大师这样来帮我们去无存精啊，来帮我们指出一条精确之路。好，完整之路，那你真的会遇到这种问题啊，行不行啊？是不是这样子啊？好，那怎么办？下面就话语一转，这是第三段了哈。话语这么一转，为无圣主天台大师灵山清晨大书妙悟了法无疑，昭若天日。好，这是赞叹之词。这几句话赞叹哈，要把它学下来啊！这文字都是很优美。那么，唯无圣主，圣这是指谁？是谁啊？啊？就智者大师。你说那不对啊？智者大师还有一个师父啊，慧师大师啊，慧师还有一个师父慧文大师啊，怎么不称他是圣主，称智者大师呢？怎么称学生不称老师是圣主呢？这主要是因为智者大师固然是跟前面两位大德学，这两位。正境高深都高过智者大师，没有错。可是就教法的建立来说，那是智者大师世祖智者大师呢，
建立才完备。那么我就是就这个教法建立完备说圣祖，这样懂吗？圣这个字不是指的是有两个意思，第一这个正原教的什么呢，信住初住位以上，也就是破无明了，初破无明了，名为圣，在这之前还是贤，我是指原教说这叫圣，第一种意思就是就果位说叫圣。第二个意思是就什么样说，尊崇说的，尊崇他。你比如说至圣先师孔子，他也没有正果啊，那你为什么叫至圣？接下来还有个雅圣，对不对啊？还有个雅圣，还都称圣呢，是不是这样？是不是这样子啊？那其他弟子才称贤。那圣在中国的用词也是指的尊崇的意思。那么在这里呢，两个都有，两个都有，是这样子。那你说智者大师才证五品弟子位，其实还在内凡而已啊，那怎么会这么样？那是因为智者大师自己的谦称呢，可以这么讲，他的视线的谦称呢，他灵山清晨大书妙悟，照说不是这个果位而已，但谦称是这样。好，那么所以说用圣来表彰我们对他的尊崇，跟对他果位上的一个尊敬啊，所证果位的一个推崇。那么灵山清晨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当时他在诵《法华经》、拜《法华忏》，在这个大蜀山诵的时候呢，他呢诵到这个《药王菩萨品》，四真精进，四明真法供养如来的时候，这俨然入定，入定之后呢，就整个人就心不动了。这时候从眼前现起呢，他在灵山听法的这样境界。那么他这个境界呢，报告他的师父，慧思大师。慧思大师跟他这样讲：这样的境界，非你莫证，非我莫视。我们以前灵山会上同听法华，你看看。那你说这个灵山是不是就是印度的那个灵鹫山？是不是就这样？其实已经不纯然这样了。你要知道，《法华经》是久远来佛的本怀之经嘛。那么这两位大德难道就在这一世才听《法华经》啊？开玩笑，不是这样的嘛。所以这个灵山应该是意指着所有过去他在听《法华经》的时候的那样的境界。所以说他才会说非你莫证，非我莫视，这已经久远来就修学了，当然也应该急于这一次在灵鹫山。那我们在灵鹫山，我们还朝山上去了嘛，是不是这样？我们还在那里诵经嘛，那也不错。那我们也知道那个其实是一个石头啊，怎么样怎么样，这是凡夫见的境界是这样。那么他在定中看到是这样，所以叫做灵山清晨。我在这个境界当中证明他过去真的是在灵山会上亲闻法华。 OK， 那么呢他继续的这样子什么样，这拜法华忏，那么呢日以继夜，在大苏山。大苏山在哪里呢？河南省的东南边，河南省的东南边，是这样。那么呢那里目前听说有一个寺院，也是就是大苏山上面有个寺院，在现在在恢复当中，有缘可以去看一看啊。名字我一时不知道了，他说当时就是在那里修的，是慧思大师的道场啊。这样慧思大师一生被很多人害陷害，就后来他在大苏山，很多人跟随他，他那个时候算是北朝的人。那么南边的人，智者大师是南边的人，他爸爸本身是陈朝的文官嘛。那么他十八岁的时候，爸妈都往生，然后他呢就这个时候出家，不是十八岁，十八岁之前爸妈都往生了，然后他到北方来跟着慧思大师学，是这样。那这大苏山，那么呢怎么样？也是那个清晨之后看了那个境界之后啊，证悟法华三昧的前方便，所以叫做妙悟。它还不叫法华三昧，可是你要知道法华三昧非同小可，法华三昧是一切三昧之王，其实就是首楞严三昧的一种啊，知道为什么叫法华三昧？是依的法华经所说的甚深中道实相之理为所缘，
正德的什么这个体性不二，这个定慧不二的这样子的一个，在这定慧不二的精神状态的观察之下呢，所证得的中道实相，是原《法华经》的道理而证得的中道实相，是究竟的中道实相，所以是彻悟，那彻悟的。这样彻悟有什么功能呢？有什么功能呢？断根本无明。入的境界已经是初住了，就断根本无明，它有那个功能的。哦，那是法华三昧啊，它还没有，所以叫做什么呢？前方便啊，这个前方便有长有短，看个人呐，就有钝有渐。那前方便叫做它证得的前方便，有各种样式。它的前方便呢，叫做有一个名字叫做旋陀罗尼。什么叫旋？转动的意思，叫旋转动的意思，转动什么？陀罗尼是什么？就能总持转动，也就是说依法到的智者大师的眼前来的时候，通通能够转入这种中道实相的理解，那还是属于理解部分，而不是正德的部分，这样懂吗？所以他能够一字一句演出无量义。所以他后来他讲法华经，他九旬谈妙，有没有？有没有九十天的结下安居当中说一个字，说妙法莲，其实不止啦，说妙法莲华经的经体啊，就谈玄义啦，就谈法华经玄义的意思，叫做九旬谈妙，一个妙字体悟这么多，就一个经体能够体悟这么多，这就是旋陀尼的表现，一义可以演无量义。为什么？因为一切法皆是佛法，法法相扣。那这个所谓的一切法皆是佛法的佛法，是指的实相的法，所以演引一法而有无量法。三十系念上说引一滴而知全位，就这样子，一滴能够知全位。大海虽广啊，一滴即是全位。所以那反过来说，用一滴可以演述大海那么多的法义，这叫旋陀罗尼，那讲的就是大疏妙悟，是这个意思，这样懂吗？哦，这个是很精彩的，这样的很精彩，哦，所以他能够后来能够说法自在啊，哦，能够古来的大德哈，创宗立派大德很少像他老人家这样，能够把一个思想建立的这么庞大完整，就一次就建立起来。你看华严宗好几代慢慢建构，连着三代。都能够住宿才建构起来，到了第四祖五祖六祖之后，四祖华严四五祖之后才完备才完整。但是你看天台大师一位，而且才活到60岁，18岁才出家，还不是很小，18岁才出家，这样一位，而且他还见事度众应经放生都干，这样子的忙碌，这样子啊，能够义理建立这么完整，如果不是因为旋陀罗尼，根本不可能。所以这真的是不出世的英才，所以东方小世家没人能称，只有他。原因在此，东方小世家这样称他是原因，这样，所以就是妙悟哈。所以了法无疑，看到没有？了法，这个了就了解，对吗？了解或者是了然。了然于胸而无有遗漏，叫做了法无疑。昭若天日是指中天之日，这个天日是指什么？中午12点那个太阳在正中央，什么都无所遁形，没有影子，这样懂吗？没有影子叫昭若天日。要解释的意思就是说，他正见佛法的一切没有一丝一毫的偏颇跟有余，叫昭若天日。哎，听到没有？有人解佛法从这面解，那面看不到，所以那面有阴影，这面解这面有阴影，他不是，他从正面，他从正上方印下来没有阴影，没有哪里没看到，指的是这样。这是在讲天台的教理的意涵，昭若天日。我还是要讲一下这样啊，你才会升起这种什么好要学习的心嘛，对不对？那么呢，
那么那为什么能这样呢？下面这段话就讲他的师承了，讲他的师承了。一龙树之心传，寻法华之妙旨，立五十八教，判世东流，一代圣教，庆无不尽。必全死礼章而偏缘立判，也不叫判了，辨立辨，辨别的辨，使一代教冠悉归于真。哎，你看这静修大师这个用词啊，很经典，哈哈啊，优美啊。那么呢，我们来说啊，为什么他能这样呢？讲他的师承，讲他的功能。一龙树之心传，为什么一龙树之心传？有三方，有两方面来说了。一方面就从他的传承来讲，慧文大师他是读般若经，好，当中有一心三观的这个道理，好，那么呢，这个就这样子的体悟，那么呢，体解了，那这也是龙树菩萨当中啊，中论，说是要讲中论的部分，然后呢，到了龙树菩萨的大智度论也好，或中论又提到了什么样子呢？这个一境三谛这样子的观念，他都在这里有所体解。那他把这样观念传递教导了慧思大师，慧思大师呢诵法华经也是一样体会了这样子的一个道理，那再把这个道理教给了智者大师。所以我们说智者大师本身有这样传承来看，他是依着龙树的一心三智，一心三智一念一经三观这样观念，好，然后呢，这个所谓的空假中三谛圆融这种观念，他去体解，这是就传承来说，然后就他自己来讲，他依这样而有所亲悟，那叫知成，知成龙树，所以就传承，哎，有传承，就悟有知悟，就这两边说，所以说依龙树之心传。那么呢，寻法华之妙旨，虽然悟得这个一心三观、一境三谛的道理，哦，一境三谛的道理，可是呢，对于整个判教的观念，哎，要建立的话，他还要法华经的配合，所以有寻法华经之妙旨。这个妙旨讲的这个妙，这个字呢，就有各种的意涵呢，不过今天就不再提太多了。主要就是指中道实相，不可思议的中道实相。那么他能够以这样的中道实相判圆教，建立圆教的教观。这个圆教，哎，注意哦，天台的圆教既不同于，固然不同于华严后来的华严。华严的圆事实上是偏圆，是对待圆，有对待的圆，它不是所谓的绝对圆。绝对圆就是一切法圆，一切法皆圆，无有不圆，这样子的圆。那当然以后我们再提了，它是对待的，华严是，所以是别教，把它判在别教。那么呢，天台的这样子的圆呢，前无古人，后无来者。他这个圆是究竟实相的圆呢，这样子圆教，这种圆教不必依任何的分析见解跟对立跟端点啊，空有这样子来辅助。虽然我们也讲说，三谛圆融，只注意哦，三谛圆融之后，空即是假，即空即是有，即是中。中即是空，即是有，啊，有即是中，即是空。它这个三谛叫做才叫做圆融，所以它不从空假见中道义，它不是这样建立的。它是一中一切中，一空一切空，一有一切有。一切法虚空假中，是虚不过等。是虚不过等，就是没有再超过它的。
三谛虽名为三谛，实则一谛。这样子的观念前无古人。后呢，有没有来者？你个人证的我就不敢说，就教理讲很难找到有跟他这么类有。我们或许偶尔在一些说明当中，或者乃至华严偶尔也会说到这样子的观念，但是他总是圆这种圆当中带别的观念，他不是像天台建立一个纯圆的观念，没办法。即便是密教也是这样，密教你也不能说它没有圆天台圆的这种观念，也不能这么讲。哦，你说那个大手印呐、啊，哦，那么呢，这个大圆满呢、啊，也有这种观念，可是它不纯圆呐、啊，问题就出在这儿。好、哦，你说人家都体会不到，都体会不到，太过，重点在纯圆，这叫做寻法华之妙，法华的妙在于纯圆。独妙的这个才叫做独妙，是这样子的妙子。诸位，这个可不一样的，因为你如果不纯圆，只要在杂有别，你在修的意志当中就会累，你就不敢当下承担。无一法不圆，你就无能这样。你一定要引别教的所谓见智意来动用你的修行，来导入你的对法的见解，懂吗？所以说天台唯有这样建立一个绝对的纯元，这样子的佛法最究竟的内涵，才能让你勇猛精进，当世成佛。那你念佛的时候也才敢这样啊。我管我当然还是要专心精进用功念佛了，就即便是你念不是顶好，你在道理上敢当下承担，无欠无余，这样子叫做法华妙旨啊。你老人家两句啊，你还来得有亲意，他老人家两句话你都有深意的呀。以前呢，我也没有体会那么深呢、啊。但是年纪稍长啊，也不是说读，而是说经历了一些事，才慢慢体会到。哎呀，以前老觉得有缘有别，这不也可以吗？所以我反正总都知道缘了呗。啊，我总是知道缘的嘛，那不总是有缘了嘛就好了嘛，对不对？根气没那么利，哦，没办法纯缘，不是的啦，不是这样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啊，不是慢慢体解你才知道。不是这样，他为什么建立纯缘？他不是说否定别人，说你那个不缘我不要。他恰恰好建立纯缘之后，一切法皆纯缘了啊，没有别的了啊。所以念佛慢慢念也是纯缘呐，老太婆念呐，你专心念呐，数数念呐，不数数念呐，散乱心念呐，通通在纯缘之下。自道无难，唯险简择。你因为建立纯缘了，不简不择了嘛。那不是进入自道之路？哎呀，那体会这个啊，一个字而已，爽，懂吗？一个字而已，佛法这样体会，一个字而已，爽。谁来跟你讲说我这个法很好，你都说很好，我知道哪个法不很好，但是他说的很好。就他的立场说，你说的很好，是一切法都好啊！哎呀，所以无欠无余。这个时候，人家说啊，你说好啊，怎么在那里念佛啊？你说好，还在那里用经典糊眼睛，用经典糊眼睛，懂意思吗？就看经了，你看经要各种经爷的大把揪了。好、哦，这禅宗的说法，还在拿经文糊眼睛啊？我说没有啦。反正闲着也是闲着嘛，懂吗？都可以啦，听经闻法，扫地吃饭喝尿拉屎，乃至于生烦恼，通通纯缘独妙。啊、哦，当然我不是叫你说这样就随便过日子啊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就你起正观的时候，你通通纯缘独妙，这叫做法华妙智。你想想看，这是不是叫前无古人后无来者？哦，那亲证的人我不敢说，我是指教理上显发出来的，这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。但是有人真的证入了，他说不上来哦，这点我就没话讲。哦，这样了解吗？因为法只有一个，你证入深浅，证入到最深就是这样。OK， 好。
那么立五十八教。对了，看到了吧？因为有那个庙子在前面做导引，才会有五十怎么样循序渐进嘛？五十是不是啊？佛陀干嘛？五十什么意思？五个阶段。好、哦，刚开始佛出成道，但说什么？但说这个华严境界，原正说缘兼别的概念。哦，还是有，没有错。但是还注意啊，还兼别嘛，对不对？不准言独妙嘛，对不对？虽然正说缘好。那、公共啊，没人听得懂啊，只有大菩萨听得懂而已。好了，饮食施权，那个还食还不是就近食啊？哦，他但是他要的是那个食，但是还是得引回来，隐藏下来，开始讲阿含，第二阶段讲阿含，讲阿含了，哎，你个人能够证阿罗汉了，对欲望呢，哎，对我执呢，哎，能够消伏了。这个时候，那个堕入三恶道的可怕，堕入轮回的苦难的感呢，就没有了。哎，你欢喜了，对吧？啊，这个时候告诉你还不够，还不够，还不够。这样，你个人修行好像能成就，其实你要知道，一切法皆是佛法，能慢慢的导引他发大乘心。这个时候呢，叹大包圆，赞叹大乘啊、哦。那么呢，这个时候呢，这个就呵斥他。哎呀，这个呵斥还没有到了，这事后我再继续呵斥。先叹大包圆，赞叹大乘，然后说啊、褒奖这个圆满教法，哎，让那声闻人呢、真的哦，还有更好的哦，你不要骂他，先这样说。哎，他发起心来，愿意学大乘，所以你看看《般若经》上面好多声闻人在听大乘法，在听般若法啊。般若法通什么？通声闻，一路讲，就纯这个偏真的那种缘起性空的道理，一路一直讲，讲到了什么？当他究竟的实相，你通通讲，四法皆说。所以说，哎，第三阶段叫做方等教嘛，就这样来。但还没有骂他，到了般若时的时候啊，你就要怎么样了？当然方等时里头不只是我刚刚讲方等时，还有稍微提一下般若经啊。但是这个时候不全讲般若经，他讲了各种方等经典。什么叫方等？四方皆等，各种大乘经，发菩萨行啊，种种的妙用。那他还不知道为什么，但是他就听了就欢喜，所以赞叹大乘，包举圆满教法。然后他欢喜听，他就欢喜发心。到了他已经要想发心不想发心的缺临门一脚的时候，开始跟他讲般若经。然后这个时候谈篇次小，谈鹤偏真之说， 你已经都证得阿罗汉，你还在那么抓着他，不是啊啦，不要了啦、哦、叫他放开来，不然他觉得他这样开悟就好了啊，反正不怎么样，不会再落轮回，不就是所作皆办了吗？他想法是这样。所以这个时候要怎么样？要谈偏次小，他有能耐被你谈偏次小了，那你要谈他偏，弹劾他偏，斥责他小。这时候要这样做，那也有可能倒回来哦，在方等时的时候怎么样？谈偏次小，然后呢，在这个般若时的时候叹大包圆，也有会这样，这就是不定嘛。哦，这对不定众生也会这样。好了，这个时候是第四个阶段，到般若时。方等时让你知道有大乘法，升起欢喜；到了般若时，让你真正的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又愿意丢开那声闻的包袱，然后进入到大乘的不可思议。可是就到这个时候呢，你还是没有到纯缘。这有缘也是四教有都有说到，哦，在这个时候啊，不，主要是说别缘，但是也会兼说一点。兼说一点点的啊，藏教的内容，藏教的内容也还是兼说的。那么，但是这个时候呢，你还是没办法看到最终纯圆的那一部分，所以再导引到法华，法华时来。注意哦，在法华之前，其实圆教的道理他已经听了哦，但就差一个纯圆没建立而已。所以我以前我老觉得说，前面都有圆教啦，怎么会在法华时？有这么重要吗？哦，对不对？我们的原教我们只能供啊，然后后来才发现说，哦，有讲到纯元，我知道啊，再有不同，但是我又不知道那个不同有什么特别。慢慢的再去体解，体解才知道，原来你不做建立纯元的话，
那个大乘勇猛精进的修行建立不起来的，真的，真的，你不会觉得说，烦恼即菩提呀、啊？因为当你知道纯缘的时候，那既然一切法都纯缘，哪一法不纯缘？那烦恼才能是菩提。你当下就得要，就得要成养，当下就得要，就得要什么？观察，这叫纯缘独妙，所以一定还要再进入法华时。那法华时完了之后呢？其实还有一个尾巴，叫做什么？涅槃时啊，它两个都在讲纯缘独妙。不过法华是开权显实，纯说圆法。因为你前面已经调熟，我就纯说圆法。那到涅槃的时候，会到涅槃会上呢，没办法了，还是有人没搞定呢。所以四教并说，前面呢是一一调熟，后后不知前前。但是到涅槃会上，大家都知道有四教藏东别圆，他四教并说，重新再把你君实之教，重新把你找回来，让你回归纯圆去，回归到纯圆。四教固然并说，但最终还是回归纯圆。所以有人说：“哎呀，中国佛教样样讲缘，哎呀，这样就失去了基础。”他是不了解。我来学阿含一点都不会排斥，不但不排斥，我想我们学阿含会很欢喜。为什么？因为缘，如果你懂得缘教，那你看这些法，通通是为缘教所用啊。所以哪有像他们说的这样批评的说，哎，因为天台讲原教，所以那个天台人呢都没有阿含基础，不是这样子的，真的不了解人家讲原教的意思，想了解吗？好，所以就立五十嘛，啊，立五十，五十内容就在讲八教嘛，主要是讲的四教藏通别圆，对不对？那另外四教是什么呢？另外叫做化仪四教，叫做见顿秘密不定。那这是就教法的方法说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为什么你比如说我要顿说呢？你能顿说，你能顿，你我要用顿说的方法，你才能懂，你才一下子即行你。你看禅宗很多大德，他们要顿法，那我就用顿说，说的还是藏通别圆这四种法为主，好，那我用顿说，顿说圆，主要是顿说圆教。那也可以渐渐调说，调伏而调手而说，那渐说，那也可以前后不定，前后不定，先说顿，先顿说，后说渐，后用渐法，也可以先渐后顿，是这样。好，那么这个的方法不同，那叫做不定。那么呢，也可能怎么样呢？秘密说，就不知边来讲秘密。讲不是你适合这个教法，我不公开说，那么呢我告诉你是这样，没关系，你就这样吧。你看看哦，印光大师哦，在他写给在家人的信，印光大师的语录里头啊，印光大师全集99%通通是写给在家人的，所以你不能够以那些书信来认为印光大师对出家人的看法也是这样，不是的。我亲近过一位长老，一时名字忘记，应该你们也听过，但我忘记是谁，好像是在马来西亚早期，还是在台湾 早期的一个大德。他告诉我说哈，他说印光大师有一次有一个年轻的比丘，他跟他一起去，那位跟我讲的长老，他跟他一起去，然后那位年轻的比丘，当然现在已经圆寂了，去见长老的时候，因为也已经看了当时叫做印光法师文钞的薄薄的一本，他很敬仰印光大师，然后就去见他的时候跟他讲说，我出家不久，那我大学毕业，我是不是就像您说的这个样子，我就淡念一句佛号。你知道印光大师怎么跟他讲？不行啊，你大学毕业，你好好研究经教啊，将来弘扬才能弘扬这个天台不那个净土宗啊，你要多学戒律，多读说什么，就反而就跟他这样讲，因为那是我私下，我看到你的根气不同嘛。
但是他大部分呢，你看到印光老人他写通通是给在家人呢，就跟他讲啊，哎呀，女人你也不用出家啦，男人你也不用出家啦，在家呢好好修行，如果你太忙我给你怎么样，通信皈依。因为那个时候正在国家正在多事之秋嘛，日本人打进来啦，怎么样怎么样，那你叫他远远的让来太难了，而你叫他去哪里去找皈依，有的庙上面也不懂得讲皈依，你今天跟我通信通这么久了，我把你挡在外面说不让你皈依，你失去这个姻缘。所以印光大师有时候给人家通信皈依是这样做，但是那是那个时代啊，你现在在家居士你是给人家搞什么在家代理皈依啊，你不害臊，不能这样干，那姻缘不同，或者干搞一些什么通信皈依的，那因缘不同，人家那是善巧，那叫做权法，你以权害实啊，对不对？明显不对，是这个意思啊、哦，是这样子。所以说，这个呢，教法因人，这叫做秘密，他不公开说，因为他在外因这一公开说，他是对那个读大学毕业来出家有能耐学教理的人，他就要这样讲，可他不公开说，因为当时的佛教界大部分的佛教徒不是他这种背景的，当时的读不要说读到大学，少之又少的少的少了，读完高中读完国中能够识字的就很少了，当时没有所谓国民教育啊，民国初年二十几年前后哪里有什么国民教育，没有嘛。你说印光大师要对待的人大部分是怎么样，能写写信能问问法，这样都已经很不错了，是不是啊？他就教他，而且当时的社会环境经济环境很糟啊，那个时候财穷民匮啊，国穷民匮的状态，你看看他文钞里到处写到要救灾要习灾要怎么样要修福报、哦、就是末法时期那个社会环境这么动荡，老人家叫你说啊，慢慢研究教理慢慢整个不可能嘛，所以环境这样因缘这样的状态之下，他说的是这样，那个叫做不定，公开说大家知道那是 不定性的不固定的，到了你另外的人他要求你的又不同了，是不是？我们不知道印光大师对那个年轻比丘这样讲的内容，对我们不知边说那是秘密法，我不应，我不相应，我这个在家人不相应，印光大师也不会这样对我说，所以对我来说那是秘密法，我也学不到，他也不让我这样学，但就印光大师来说是应机而教，然后那个出家人呢，他以为印光大师也是叫他念佛就好，一去了之下哇，问一问结果不是这样，对他来讲他是清楚明白的，有一个新的教法放在他身上，对不对？那叫不定，因为叫他来看哎，跟人家不一样啊、哦、跟我想象中的不一样、哦、我原来有两种法，不定的，他知，他明确的知，所以就知边说是不定，就我是在家人，我不清楚，就不知边说那是秘密法，因为那不符合我的要求，也不符合我能修嘛。这有点像密教，今天的密教也是这样。密教他师师相授，他也是给你一个口诀，我能给你这个人这个口诀，但是给另外徒弟是那个口诀又不同，意思有点一样。所以口诀就修行的一个核心概念或核心的语句，哦，给你也是这样啊。所以就是秘密。所以秘密呢也含密教里头讲的秘密，也是的，也是的，所以你看天台也含着这样的观念里头有、哦、那你说没有啊，还有一个秘密呢，还有一个秘密是什么，能做能修那样的行，但不知作用为何，可是你的佛性自然有作用，你不知，这也叫秘密，这也是从不知边说嘛。比如说你念佛，你不知道念佛消多少业，你真的不知道，但他就在消啊，不然世尊妄语啊，诸佛妄语啊，对不对？念佛一句罪灭河沙，礼佛一拜增福无量啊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那但是他在灭，灭在哪里啊？利比那不卡碎啊了，嘛是那念那老，对不对？也是念念越老啊，也没有比较庄严了、啊。那灭在哪里？你也不知，但是真有作用，那也是秘密，也是从不知边说，这样懂吗？那从不定边教法的不定边说叫做不定，好，这样子八教嘛，五十八教，这样了解吗？
那官法呢？官法，藏教藏教的官法，通教、别教、原教各有官法，所以四教有四个官法。那秘密不这个这顿渐秘密不定，没有那个不没有那个不定的官法，因为哪一个官都要确定的嘛，要不就顿，要不就渐。那有那个秘密是真的啦，因为我这个官法你不知道，我们这种修法你不清楚，哦，这样这是有的，也有这样子，所以说官法上面勉强有七个，对应起来也勉强有七种官。不过这种对应，不是天台本来的看，不是天台本来的说法，哦，所以，偶主呢，他对天台他有他自己的看法。那如果说要是比较纯味一点的，反倒是四教仪，因为这些唐朝时代他就结集出来了，对啊，宋代就结集出来了，就已经结集出来了，应该在五代了，应该算是五代，唐末五代到宋之间的人了，应该是吧？对啊，五代啊，对，我在哪里看到啊？啊，有，我就是前几天在哪里看到啊，是五代的人，他是五代的人啊。那我们这样讲好了，这样子的话呢，没有这样对应。不过这个对应也勉强让你多记忆一下。藏教的官法是的，这倒也没有错，那叫做什么？那叫做什么官呢？虚空官。那通教官法叫做体空官。那么呢，别教的官法叫做什么官呢？次第三官。那原教是什么？圆顿止观。好，那有顿观，有渐观，那有秘密观，那因此就没有不定。所以这样相较之下，大概有七个观，哦，有七个观。好，那么这样就五十，立五十八教，真的是罄无不尽啊！判是东流一代圣教啊，罄无不尽，罄是完整的意思啊。完整的没有不就近啊，不就近的，必全实理章而偏圆立变。注意，这什么意思啊？这就是说，如果你学了五十八教，对于教理的内容有这样体解在心的话，任何一法现前让你看到，任何一部经让你读到，任何一个概念让你接触到，你立刻就知道它是全是实，是偏是圆，这样听懂吗？听懂意思吗？你比如说有人这样讲啊，这个没有什么大小乘啦，那么就是说穿了就是都嘛是缘起性空啊，那你看这是什么教？这一定是偏真的见解嘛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哪里会没有大小乘？是有的呀，啊，一根性一般若体解的深浅是有的，怎么会没有？好，那你看偏圆就立变了嘛。再来全实，这个理章，经典上无论怎么叫你行种种的布施，种种的声闻法告诉你呢，这个要修熟悉观，要修不净观，你当然知道那是全教法嘛，对不对？一真实这个一实相中不垢不净的，也不用说它是清净爱然，也不用说它是染污，也不用这么说，哦，对不对？那就知道有全有实嘛，好，哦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那念佛呢？念佛是实啊，因为念佛就是你内心里头的中道实性在作用，念的也是那中道实性，成就的也是宗教实性，让你做人才能够往生极乐嘛。好，哦，那这样讲，那就是实法，那不是全巧。因为如果全巧，他已经让你得一个全巧的果位，没有。念佛是成佛，是就近果位，他不给你一个全巧果位啊，是不是这样的？你有全法，一定得的不会是实际理地的果位嘛。所以你看看，你修不净观也好，你修这修总别念处也好，
那你证得的就是阿罗汉果嘛。哦，证得就是这样子嘛。那就什么因就什么果，你念佛是成佛啊，是实。所以你看全实理章啊，理章这个理，全实之理啊，能够各个分别现前啊，偏缘立变，因此你对于学佛你就不怎么样，不颠倒。那刚刚讲的纯缘又更重要，那是另外就在你修的当中你当下承担。至于说不够不净这种所谓判别，在凡夫分上面，你固然是要纯缘来承担一切法，可是就凡夫修行来说，我们还是要知道，你不能说不够不净啊，男男女女相，善恶之相来了，你就是起分别啊，有分别你就是凡夫啊，你还是要注重戒律，你还要注重分际啊，这不能不注重啊。诸位，宁可戒律守得严，再来看圆满教，可千万不要圆满教讲前头，然后戒律随随便便，这不是这样。因为你戒律不随便，也不妨碍缘，可是你戒律随便了，绝对妨碍缘。这样懂意思？而且不但妨碍缘，你也让你的戒，让你的身心行为有所累，有所贪的这种气息一直起来，你反而原教的见解会失去。你有贪念都不正，有念一不正，一不纯正的话，你不可能起正念的。诸位这样了解吗？好，诸位这样了解吗？所以说，宁可趁戒急趁缓，也不要趁急戒缓。除非你的根性是特别的，那我们另外说。大部分都要这样。那当然最好的是趁急，怎么样？戒趁聚集是最好，大能力的人。戒也急，趁也急，伊嘛气概气得真严，爱度众生嘛真怕拼，所以智者大师就这样嘛，是不是这样？他一辈子才活到六十岁而已，他你看看放生啦，这见识啦，画佛像啦，印经啦，度徒众啦，哦，实在花树叶，人的趁急啊，可是他戒不违反，戒也急。戒趁聚集，这样才好。好，我们这堂课先讲到这里啊。这个就是偏缘理章啊，这个理判啊，讲到这里哈。好，向下文长复以来日，我们回向众生无边誓愿度，烦恼无尽誓愿断，法门无量誓愿学，佛道无上誓愿成。志归依佛，当愿众生体解大道，发无上心；志归依法，当愿众生深入经藏，智慧如海；志归依僧，当愿众生同理大众，一切无碍。愿以此功德，庄严佛净土。上报是重恩，下济三途苦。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。南无阿弥陀佛。南无阿弥陀佛。